总公司啊，觉得开馄饨馆层次太低，有损野夫公司的形象，希望咱们能够转变经营。前一段时间呢，我因为个人感情的问题也没顾上，今天咱们大家好好研究研究。有道理。苏莹，哎，你们哪儿来的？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什么？什么呀？你就是苏阳啊？对，我就是苏阳。找的就是你。你就是张丽萍的表弟吧？是，我就是。张丽萍对你可真好啊，他在后边躲着，让你在前面担着。我愿意担怎么了？我就愿意担怎么了？我今天就打你一个人，你打着试试。给我砸！怎么打着？冷静点，别拦着，让他们砸。月姐，给我数数人数，一个都别落下。好，看着呢，就他们砸。别砸了！你可不能用这种手段呢、啊！你砸！哎呀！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！哎，老板，再走，快走！好，走！你们谁是这儿的负责人？我是经理，走，跟我到派出所走一趟。好你个苏莹，都干什么呀？散了散了，该干嘛干嘛去，有什么好看的？都散了散了散了，给我使劲砸，听苏经理的，砸，全砸在张丽萍头上。坐好了。这事儿吧，跟我表姐没关系。我就是想替她出口气。你知道毁坏国家财产是什么罪吗？什么罪？我赔不就行了吗？我赔。胡闹！你以为赔了就算完了？那还怎么着啊？我这个嫂子呀，真不是一般的嫂子。啊，太有脑子。怪不得你等他等了这么多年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他这手啊，我都始料未及啊。我说哥，嗯，我也想有这么一女人。哎，我要有这么一女人啊，我天天给她抱怀里，抱怀里亲啊，不不，含在嘴里，含着，含着。我给你弄盘酱爆腰花，你含着合适？有没有意思？现实当中没有，还不能让人想想啊？你说张丽萍这回得赔多少钱啊？赔多少钱？赔死他！这口气憋了这么多年，可算出了。张丽萍。